现在都没有了。Hello， 现在来到那个老仙泉，是我最喜欢的麻辣锅，这个我点的那个猪肉，加大的，加大，加大五十块，老婆。OK，Hello， 三个好。OK， 小乐比 ，Baby，Hello。OK， 我通常都刷这个，刷来吃。通常我都会刷个一下子，这个超好吃的。你们加大五十呢，分量多。好了，不要太老了，沾点蛋汁，然后再下去这个沙茶酱，这样。好对味啊！来，用鸡排的。自带模式，来刷一下，刷一下，等一下哈。好烫哦，嫩一点，沾这个这个。OK， 再沾这个。好棒，再配狗蛋，超赞的。我觉得那肉肉质不错，看一下，我火其实是关小的，刷个底下就熟了。牛肉不用太熟啦，你看它肥肉跟瘦肉的比例刚刚好，这样就差不多了。然后沾个蛋汁，再裹个那个，我这个沙拉酱，超满足的。牛肉，然后配狗饭，超赞的。好吧，快点吃啊！你看点什么口味的？你点那个芥子味噌。芥子味噌。来吃，吃给我们看看。你要拿芥子味了。好了。芥子不一样。芥子味噌的。汤头都不一样。我会加汤头好了。我儿子终于吃了，终于点了一锅了。小乐比长大了，要自己吃一锅了，好不好？以后自己自己吃一锅了，那其他锅不会很那个。OK 啦，好了，我们要开吃啊，你们到这边结束了，拜拜。